拼一下豆沙拼芝麻。大冷天来上这一碗暖乎乎的汤圆也太舒服了。我上次来的比较早，是没有排队，但今天因为是元宵节，所以人特别多，很多人排队吃。那我这一碗的话是豆沙拼芝麻的，点的中份，12块钱，我觉得价格还行。先来一颗芝麻的，里面浓浓的芝麻香气散发出来了。他们家那个芝麻汤圆，我个人感觉没有那么甜，因为我是一个不怎么喜欢吃芝麻味的人，但吃他们家我觉得还可以。再来个豆沙的。他们家这个豆沙汤圆磨得贼细腻，几乎没有任何颗粒感。而且它里面还放了很多的红枣、桂花，还有酒酿，这样一起吃真的特别香。哦。